因为卡里收到一笔赃款，导致卡冻结，而货已经寄出去了。现在我们得去河南一趟，订了早上6点钟的飞机，2点多我们就起来了。涉及金额355，但是我是全额都给冻掉了，全部钱都用不了。警方这边阐述的是，如果说你想马上解冻你的卡，那么就直接划走355，就相当于不要这笔钱了。我肯定是不愿意的，这355很难挣，所以带着资料去河南一趟。今天第一次坐飞机，他之前要求一定要坐高铁，因为怕他不恐高。真搞笑！然后他还要求我要买保险。你还想玩的时候玩2天啊？我想玩一下，至少要玩个4-5天的。你孩子呢？我一搞定不？要想到这个。你先回来，然后我坐个立体车慢慢回来。后面已经到河南8点半了，现在等还是只有1个小时。到这边唯一好的话就是我们等会儿要去派出所那边，不然打车是1分钟就到了，不用太远。这里有什么吃的地方也没有哎。我后面这一栋就是什么电信诈骗什么金融大队，然后呢先找吃的啊，别往那边住宅区那边走，应该就有吃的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就是胡辣汤，看着像江湖，6元1碗，喝着有点辣哦。这是1块5的大包子，好大一个。好稠啊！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做的，我都不知道。我们到这个反电信网络上面这里。我们刚才已经把资料都交给警官了，现在去等。因为不止我一个这样子，是好几个人，到时候他们也要反映上去，看最终结果是怎么样。就现在就是微信支付的时候用不了，他说哪怕给你就是其他钱给你解开的话，也是要1个月之后的。然后那325的话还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到底是要多少划扣呢，还是划扣一半呢325跟你1毛钱关系都没有，你都是受害者，你还在跟别人说话，你要自己去争取利益，知道吗？325是你自己的钱，你还问怎么办呢，老婆？是我自己的钱了，还怎么办？肯定是我的了，还怎么办？你现在跟他聊天还有什么我们要配合的？现在一次性搞好，你跟他发个消息。他是说没有等通知，资料起人可能再来。到时候应该不会来，可以寄过去给他了，补充资料。晚上再回去是吧？这还有你要回去啊？这还有好几个小时呢，7、8个小时。现在离市中心还40公里，我刚才看了一下。那我们要找个地方开个房，睡个觉再说。订了晚上使用了飞机票。你现在把票买了呀？你现在买呀？好。那这边是没有米饭的，都是面食，不要这样死了。这个羊杂汤可以啊，不能可以。15块钱。再给你点个大盘鸡尝一下这里的。小份的38块的，38。这个是不卖的88。是啊，关键这是小份的。分的主食。这个炒面好大一份13块，这边炒2份是可以的。